有见过这么多菜，这么多青菜出现在我们家那里，就是我一位舅爷爷，他也是腿受伤了，然后爸爸早上去看他的时候，他点了这么多。木居家里面就最主要的就是青菜，它保存的时候时间不是特别长，你放在冰箱里面可能就也不太好，直接放呢又会烂得快，所以这些菜呢我们就洗上，然后弄好馅儿，随时就可以包的那种，这样子保存就很长啦。我们家不怎么吃青菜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不喜欢吃这个，然后我弟弟不喜欢韭菜，所以全家人的胃口啊，可能就在肉上面，只能有一个共鸣吧，所以就会选择一个共同都爱吃的。尤其夏天这个保存的时候太难了，冬天也还好，就放在一个纸箱里面，或者是用以前的那个报纸的那个纸啊给它包上，然后放在纸箱子里面，放在家里可能就能放个几天，但也没有那么长，由于主要我们现在吃的就是土豆。我是啊，多少岁今晚终于可以吃一个新鲜的饺子了。我们两个为了方便用机器来搅，肉和馅儿都是用机器来搅的。哇，这个肉放的就是多，芹菜馅儿的。那你给我们喊着尝鲜味儿的多呗。哇，我操，没吃。哎，我馅儿吃干过似的，吃马上那个带肉的怎么？就这么吃，这样好吃小一点。下午的时候已经把菜都洗好了，然后看着时间来给它搅碎的，用电搅肉的那个机器来搅，还是很省时间，然后非常省事，不然我们这个时间段就特别忙碌，别说吃饺子了，就是做个饭就是到七八点正式做，然后吃完就已经很晚了。确实是手切的当然是最好的啦，因为它那个肉不像，要是机器搅的话，可能把你要在嘴里面搅好几下的那个机器都给你省略掉了，所以你就不会体会到牛羊肉在嘴里面那个香味了。然后机器搅的话，你看，没事，搅着吃就不会噎着了。这是芹菜馅的，然后这个是韭菜的，全部把它弄成馅啊。无论今天晚上吃不吃得完，包不包得完，都给它弄好馅之后再冻上，菜就不会坏了。你切，我切。我切。要不见我肚子。我记得这个肉大好多，你看吧，好大一点。啊，但我脚。不敢相信吧，这是我们的水饺，就是这么大。快点包完，快点吃。地月是什么？阿家吧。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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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精英的混血出来了，没有包完，快了。但是这位呢，
已经吃上了，再看到吗？喂，我要吃呀！我记住你那个，来不及收拾桌子，马上吃上了，等不及了。不过因为就是现包呢，还是很好吃。不然我们一家子从春节之前一直是吃包好的那些饺子包子，现在就吃腻了同一个馅儿，然后它冻上久了之后呢，没有那个新鲜的味道了，味道还是会差一点。这个够大。吃饭的时候跟大家说一句，这个碗的问题啊，真的我大家觉得我这个碗好看，但是在我们这儿无论是大小超市都非常普遍。加上呢我们这儿的人习惯于啊，如果是家庭成员的话都会有一个属于自己的碗，这是家的归属感，因为你是这家的成员呀。然后还有就是会卫生一点，还有一个特色就是男主人的碗呢通常比其他人的要大一点。如果你进入一个蒙古人家家里面，他给你倒茶，这时候男主人来陪你一块喝茶的时候，你好好去研究一下他那个碗，肯定都是全家成员当中最大的那个，就是男主人的碗了。这就这个名字吧，变得没人进去喝水了没？Mm-hmm.